但是那个才是成为独一无二的你的最重要的元素。女孩不想和你受一样的伤害，所以学会溺爱，一而再再而再三而再的错怪。到底要什么姿态才不会显得我在释怀？闪着不来，因为我也曾经站在门外，为了你上山下海，为了你掏空口袋，满足你眼神里的期待。社会里的既定印象不一样，但是那个才是成为独一无二的你的最重要的元素。